在地人在地情。4月初3，花莲大地震，到今要真侪余震，专家拢讲爱准备一个地震包，他来救命逃生。到底这个地震包内底都要放啥物物件呢？南投埔里良善社区发展协会特别举办说明会，因为好天都爱祝好来牛。 花莲大地震了后，3不5时就有大大小小余震，互民众想起9日的大地震。尤其是半暝地震的警报熊熊咧弹，互社区的时段拢困袂去。无困，我嘛是同款啊，会惊啊。为着帮助民众提升防灾避难的应变能力，农保署的防灾专员就伫咧社区办一场地震包的介绍，教民众需要穿什么物件。要安怎备灾、防灾？要安怎减少？ 灾害来时，咱身家性命财产会当减少损失。除了进驻伫咧社区的防灾专员启动防灾的宣导以外，埔里镇公所嘛成立防灾志工队，提醒民众做好准备，减少灾害损失。可以针对一些灾害，我们减到最少的一个伤害哈。地震包有手电、自我针、随时刀、急救的药物，民众爱随时穿好好，万一发生灾害，无论是风台、水崩山、地震，都会当救命逃生。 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